西安的很多旅游景点都摆上了很多很多的房屋的标识，记录着以前的人民的生活。就是这个妇女在卖茶叶蛋，这个是在卖陕西的油茶，然后的麻花，推的手推车，唱着西安人的歌，吃着西安油茶。这是我们来到了觉画巷，西安清真大寺，是中国的一个园林式的寺院，后面是土楼。